标奇2016年出版的勃拉姆斯小提琴奏鸣曲1-3，他获得了首届唱功为音乐奖的最佳古典演绎专辑提名。这套专辑的演奏者是中央音乐学院的小提琴教授谢兰老师。伴奏是加拿大的钢琴家斯特凡莱莫林。这张 CD 在国家大剧院录制，他使用的当时使用的就是一把1750年的瓜达尼尼小提琴，是一把名琴。所以这琴声是很漂亮的。然后谢兰老师是广东人，她被誉为当今最杰出的华人女小提琴家之一。她还是演奏《梁祝》小提琴协奏曲最多的演奏家，所以因此她还被称为蝴蝶女王。然后呢，勃拉姆斯的这三首小提琴与钢琴奏鸣曲是这个音乐体裁继贝多芬之后最出色的作品。应该也是勃拉姆斯在室内乐创作上的巅峰之作。勃拉姆斯他写过大量的艺术歌曲，这三首小提琴奏鸣曲当中他都引用了自己的艺术歌曲。比如说我们现在听的第一首，他使用的就是雨之歌的主题，所以他有个别称叫做雨的奏鸣曲。然后第二首呢，他一开头引用了瓦格纳的纽伦堡的民歌手里面的有一首叫做瓦尔特获奖之歌，所以第二奏鸣曲它又被别称为那个民歌手的奏鸣曲。那勃拉姆斯和瓦格纳在音乐上是死对头，但是他们其实互相又惺惺相惜，所以说这首第二小提琴协奏曲奏鸣曲呢，它对瓦格纳的这种示好啊，它也是音乐史上的一卷趣事。但是勃拉姆斯的第三小提琴奏鸣曲才是这个体裁里面最成熟的一首，它有四个乐章，就比另外两首多了一个乐章，规模很宏大，然后被当时的人评价说比前两首奏鸣曲更加光辉，也是堪与贝多芬比肩的这种不朽名作。这张 CD 是国内首次完整的录制了勃拉姆斯的三首小提琴与钢琴奏鸣曲，填补了国内的这个曲目的出版空白，也获得了教育部的资助。标奇2016年出版的勃拉姆斯小提琴奏鸣曲1-3，他获得了首届唱功为音乐奖的最佳古典演绎专辑提名。这套专辑的演奏者是中央音乐学院的小提琴教授谢兰老师。伴奏是加拿大的钢琴家斯特凡莱莫林。这张 CD 在国家大剧院录制，他使用的当时使用的就是一把1750年的瓜达尼尼小提琴，是一把名琴。所以这琴声是很漂亮的。然后谢兰老师是广东人，他被誉为当今最杰出的华人女小提琴家之一。他还是演奏《梁祝》小提琴协奏曲最多的演奏家。所以因此他还被称为蝴蝶女王。然后呢，勃拉姆斯的这三首小提琴与钢琴奏鸣曲是这个音乐体裁继贝多芬之后最出色的作品。应该也是勃拉姆斯在室内乐创作上的巅峰之作。勃拉姆斯他写过大量的艺术歌曲，这三首小提琴奏鸣曲当中他都引用了自己的艺术歌曲。比如说我们现在听的第一首，他使用的就是雨之歌的主题，所以他有个别称叫做雨的奏鸣曲。然后第二首呢，他一开头引用了瓦格纳的纽伦堡的民歌手里面的有一首叫做瓦尔特获奖之歌，所以第二奏鸣曲他又被别称为那个民歌手的奏鸣曲。那勃拉姆斯和瓦格纳在音乐上是死对头，但是他们其实互相又惺惺相惜，所以说这首第二小提琴协奏曲奏鸣曲呢，它对瓦格纳的这种示好啊，它也是音乐史上的一卷趣事。但是勃拉姆斯的第三小提琴奏鸣曲才是这个体裁里面最成熟的一首，它有四个乐章，就比另外两首多了一个乐章，规模很宏大，然后被当时的人评价说比前两首奏鸣曲更加光辉，
也是堪与贝多芬比肩的这种不朽名作。这张 CD 是国内首次完整的录制的勃拉姆斯的三首小提琴与钢琴奏鸣曲，填补了国内的这个曲目的出版空白，也获得了教育部的资助。